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简单又好吃的油炸菜饺，外皮金黄酥脆，凉了也非常的柔软。这个做法是我跟早点铺60岁的大妈学的，据说她一天的纯利润就超过了1000元。学会了既可商用又可家用，做法简单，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。首先净锅倒入600克长江水，5克白砂糖，放入白糖使我们炸出来的菜饺颜色金黄酥脆。大火烧开，把白糖熬化。烧开之后，准备300克普通面粉倒进来。这个时候把火关掉，不要偷懒，迅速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把里面搅至没有干面粉。大家可以收藏起来，按照这个配方和比例依次类推，最后一直把它搅成里面没有干面粉的状态，像这样就可以。放到案板上，把它摊开摊薄，把里面的热气散出来晾凉。接下来小碗中打入3个本科母鸡蛋，用我家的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另起锅倒油，油烧热，把鸡蛋放进来，底面定型以后，用筷子迅速把它划散，炒成鸡蛋碎。炒好之后盛出来，放到碗中冷凉备用。下面准备一把韭菜，洗干净，水分晾干，改刀把韭菜的根切掉不要，因为韭菜的根它的农药残留比较多。再把韭菜切碎，切好之后放到大碗中。接下来准备4张豆腐，改刀切成长条，最后切成豆腐小丁。切好以后放到韭菜里面，然后再放入拌好的粉条，再放点胡萝卜丁，这样吃韭菜的时候一点都不烧心。晾凉的鸡蛋碎放进来，先放入适量的香油，充分的拌均匀，这样能锁住韭菜里面的水分，调出来的韭菜颜色鲜绿。调味的时候放入一勺鸡粉，根据食材多少再添加食用盐，一勺调味料，所有的小料放好，像这样不用拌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手上抹点食用油，把晾凉的面折到一块揉成面团。这个面团咱们要多揉一会儿，揉它个9982下。最后把面团揉至像这样表面光滑细腻，直接再搓成长条。搓好之后上面再撒入干面粉，稍微的整理一下。再切成大小均匀的面剂子，大概1个40克。上面再撒入少许面粉防粘，先取出一个面剂子，再一个一个的把它揉圆按扁。上面撒入面粉，再用擀面杖把它擀成薄厚均匀的圆片。最后把它擀成1厘米的厚度就可以，也不要擀得太薄。再把拌匀的韭菜馅儿放到面片中间，这个馅儿多放些吃着香，用勺子压平，再将面片对折捏一下，像包饺子一样从一边轻轻地捏起来。要想菜饺炸出来不开口更有卖相，像这样再给它捏个花边。像这样一个漂亮的菜饺就包好了。一次像这样把所有的菜饺全部包好，放一旁备用。另起锅多倒一些食用油，开火油温烧至，筷子放进来底部起小泡，这个油温是70热，把包好的菜饺沿着锅边一个一个的放进来。菜饺放进来不要及时翻动，像这样把每一个菜饺都炸至飘到油面上，再用筷子轻轻地翻个面，把另一面也炸至定型，这样受热更加的均匀。两面都炸至定型之后，这时候开为大火，给菜饺快速上色。中途的时候多翻2次面。最后把菜饺炸至4面8方金黄，表面起小泡，这个颜色是刚刚好。捞出控油，不需要复炸。大家先来听一下这个声音，特别的清脆，色泽金黄诱人。第二锅用同样的方法炸制，一直把菜饺炸至金黄，捞出控油，
沥干油的菜饺倒在黑色的盘中，大家看一下，不破皮也不开口，用手轻轻的一捏，外皮酥脆掉渣。掰开看一下里面，哇，薄皮馅儿大，韭菜鲜绿不出水。我先替大家尝一下，表面香酥，内里柔软，里面的馅儿酒香味浓，营养丰富，吃一口根本就停不下来。因为是全汤面炸的菜饺，越凉面皮越柔软，老人和小孩吃了也非常的好消化，吃过一点也不油腻，韭菜一点也不烧心，因为里面添加了有豆腐、鸡蛋、胡萝卜、粉条，营养更全面。喜欢吃菜饺的朋友赶紧动手做起来吧，按照这个汤面比例和调馅配方，保证新手一次成功。好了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炸菜饺的方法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对大家有所帮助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评论，支持一下吧。非常感谢家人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